曹賊進軍江東，兵勇將復強。我為國幫兄雄師抵抗，結盟留遠德，合兵策劃遠防，施展空中韜略，破敵有妙計闖天，偏要作龍無謀破曹神欲索。天啊！天任他百萬雄師，躬緊使同螻蟻。憑那天劍搶江，定把曹兵水浸。諸葛孔明是啱心腹之患，看他奇謀寫戰，真果是智勇。無雙，紫荊傳言，說他能撩硬並。裝成義樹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啊！真豔陽啊，佢假豔陽，我預料佢勇啊雞啊，實在全無並壯啊！攻心計啊，女欲謀害我啊，能幸平安。諸葛亮啊，謀早已有預防。虎穴同眠竟也無妨，滔江向敵迎，借來萬箭保身安。為令要將硬身喪，弓緊刀才殺我。
遊行我應付，有良方，明知佢以詐相欺，我誠心過認，來探望。不如到營前，待山人進去呀。參戰到到，哦，先生到來，先生請坐。交話咗。公瑾不知大駕光臨，請恕我抱病之身，未能恭迎其位，體諒。經聞都督身體不適，所以特來問候，望都督你早復安康啊！哦，先生要閃了。板街的新人新人，聞道說道多好樣，我應求安。小樣可夢成衣裳，窺探的應感無神迷惘，此生虛覺並都也是平常。都督眾心語各是未安，上蒼庇佑你人無恙。天降災禍，天意不可量，捐軀報國，要與貴吉祥，小兵又何須有傷呢？卻恨曹兵囂張。可略解岐王取兵將。哦，先生快開放，嗱，可保你安康啊！先生愛戴永記不忘。有此中捐過來，麻煩伺候。果然不出山人所料啊！哈哈哈。周郎佢詐病內裏有文章，此計瞞得過別人難瞞量。咦如我詐有何妨？都督你燒汗辛勞遭魔障，我望問民切保平安，為是你六脈調和無病中。
方，想必是積勞成病，在心房心病折磨神頹喪，未覓得良知甘露定無妨，無可奈心若冷透，不勝惆悵。臨終父祖問誓高陽，周公瑾揸兵來瞞諸葛亮，可笑他棋差一着未能長，破曹兵還依仗，成功日他便命似羊。先生如何呢？望你踏破開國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訪。都督啊！都督欲求心若字啊！只怕天涯海角啊，都兩茫茫啊！吓，先生豈不是冇得醫？先生有得醫，不過都督你嘛。如何啊？我看出都督嘅病源，不若同把心藥輸於掌上。都督呢度如何啊？如此說，先生請。都督請。先生，我哋書寫已成，可否交換一同觀看呢？好，一個一同觀看。都督請了。請。火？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周都督欲破曹兵，須用火啊！同是英雄之見，你我韜略包倉。哎呀，哎呀，我恨孔明，他有超人智慧，真令我寢食難安。伺機隨妖道，少女暗藏刀，哈哈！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色光。哦，我講了。一字雖能療軍病，欲求痊癒，得且待我開方。當中16字，包你藥到回春啊！倘若不靈，眼空眼面，怎麼樣？願擔承罪在
啊大。藥方在此，請都督一看啊！大謀已乾，欲破曹兵，須用火攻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哎呀，好啊！先鋒對勝氣如狂，又勝楊枝金路江，連環船上是墳場。哎呀，我念到隆冬何處有東風，我不禁頹然若喪。唉，都督，你又何須氣餒呢？曹操難免遲災殃啊！堂堂進言他竟上當啊！連環船真似平陽，佢熟識天文知無東風降山人自有東風可借。吓，先生能借東風？新嚟，新人陳集此道啊！哦，令我無限驚訝喎。他熟習遁甲奇門，才智居之上。先生能呼風喚雨，躬耿敬仰，非常不簡單。請都督高搭壇台，作法助你顯旗。斬將好啊！你將東風借萬分理想，將東風借早日白色都唱，能助我火攻這幫忙。憑你虎威定膽看，他日破曹，你攻居首。唉，一念到生靈塗炭我便罪難當。望都督你助我成功珍重一聲彌補獎。山人教退了，先生請。周郎少女藏刀，得何淺量？
且看我安妮苦月，繁景香啊！哎呀！我把你個孔阿明，你個野道啊！可知道兔屎狗烹，你休怪我周郎無良，待得你把東風借取，然後便溜進宮床，壇台下布滿伏兵，謀將你剁為肉醬。我細除此心腹大患，大丈夫應有狠毒心腸。哈哈！哈哈！哦！哈哈哈哈哈！我笑孔明啊，生死在吾手內，且看你雲帆